为了夺取别人的超能力，他抄起水杯。可随着他仔细研究女人大脑后，竟没能掌握对方千变万化的超能力。一瞬间，塞拉慌了，他连忙想逃离这里，可方圆10里却全是森林。就在他跑不动、晕死在路边时，一辆路过的汽车发现了他，而救起塞拉的司机还不知道自己要死了。 笑嘻嘻地询问塞拉要去哪里，不料一听塞拉要去纽约，一旁的玛雅连忙掏出一本基因遗传书，他也要去纽约找到书上的作者。一瞬间，塞拉震惊了，因为书上那人已经被他杀了。为了稳住玛雅等人，塞拉谎称那是他的好友，可以带着他们前去。不料就在司机停车交过路费时，他从报纸上看到玛雅二人竟是杀人犯，见状，他连忙叫来塞拉。You're killers. In the car with us. 司机表示，他们必须甩下玛雅二人，可殊不知，在他面前的才是真正的杀人魔。塞拉假装自己先拖住玛雅二人，让司机赶紧去打电话报警。然而，司机前脚刚走，随后塞拉就抄起砖头。即便失去超能力，塞拉却依旧是杀人魔。为了取得玛雅二人信任，塞拉谎称司机去报警了。不料，一听玛雅瞬间失控，恐怖的超能力差点杀了塞拉。 好在哥哥安罗及时发动能力抑制，这才让塞拉逃过一劫。可差点被杀的塞拉一看这两人都有超能力，这不是小羊跳进锅白给吗？但就在他们要从边境进入美国时，一群武装突然出现包围了他们。为了冲进美国，塞拉抓住了要阻止玛雅的安罗。现在只有靠玛雅的能力了。随着玛雅的能力发动，所有武装全都无力倒下。但坐在车上的塞拉也不例外。可他却叫玛雅赶紧开车，不愧是杀人魔，对自己够狠。